杜兰特是个充满矛盾的人，球场上他是大杀四方的死神，手起球落就为球队摘得冠军，输球时他也会懊悔不已，在场下抱着母亲哭泣，当有人在社交媒体上嘲讽他时，他又会开小号与之互怼。我们在他身上既能看到英雄的强大勇敢，又能看到英雄的脆弱敏感。1988年9月29日，凯文·杜兰特出生于华盛顿的哥伦比亚特区，在他一周岁还不到的时候，他的父亲就抛弃了他们。在美国，单身母亲的生活处境可以说是十分艰难。由于家里缺少顶梁柱，没有了经济来源，杜兰特的母亲不仅要同时打多份工，而且还要照顾两个儿子。在8岁那年第一次接触到篮球，杜兰特的妈妈用为数不多的钱给他请来一位篮球教练，每天日复一日的上篮投球。枯燥的训练让杜兰特一度想放弃，也曾与妈妈哭诉太累，而妈妈旺达并没有安慰小杜兰特，而是打了他两记耳光。看着妈妈的眼睛，小杜兰特好像明白了些什么。杜兰特从小的身高并不出类拔萃，家族里不论爸爸妈妈甚至同胞的哥哥都没有长到1米8以上。随着杜兰特球技不断增强，他的身高也开始了爆发式增长。不久，杜兰特就遇到了影响他这一生最深的人，查尔斯·克雷格教练。与别人不一样的是，克雷格教练发现了他的天赋，并抽出大量时间训练他，也给予他心理方面的鼓励。你将成为 NBA 的巨星，两人短时间里建立了最亲密的联系。由于母亲白天需要工作，杜兰特中学时一直住在克雷格教练家里。那段时间虽然每天有严谨的训练时间，但是对于杜兰特来说那是最快乐的日子。杜兰特把自己儿时童年都献给了篮球，克雷格教练给了杜兰特父亲般的关爱。在一次观看 NBA 选秀时，杜兰特对他说，几年后我也会站在这个位置，你一定要坐在我旁边。克雷格也是爽快答应下来。但是在2004年，杜兰特在放学回家后得知噩耗，克雷格在调解朋友矛盾时被枪击身亡，时年35岁。这也是为什么杜兰特的球衣号码一直是35号的原因。为了纪念恩师，在成年之后，杜兰特将纪念恩师的图片大面积纹在身上。那段时间，杜兰特化悲愤于力量。此时的杜兰特已经成为全美知名的五星高中生，有不少知名大学向杜兰特发出邀请，包括北卡罗纳州大学。但是最终杜兰特选择了德克萨斯州立大学。时间来到2007年，杜兰特在 NBA 选秀上被超音速仪榜眼签选中。刚进入 NBA 的杜兰特就能以51.9%的真实命中率拿下场均20分，突破成功率89.1%。要知道，当时的杜兰特技术还不够全面。2008年7月，超音速正式更名为雷霆，并将队伍带到了城。同年，雷霆进入了一位活力十足的小伙拉塞尔·雷斯布鲁克，次年又加入一位出色的青年詹姆斯·哈登。自此，大名鼎鼎的雷霆三傻正式诞生。但是在2011年，雷霆选择送走哈登，在被交易的当晚，哈登离队七天，杜兰特则缄口不言，沉默地度过了那个夏天。在13至14赛季，杜兰特拿到了生涯第一个 MVP 奖杯。在颁奖礼上，在全世界球迷面前，杜兰特看着台下的母亲，对着全场的镜头说道：“作为一个单亲母亲，即便是你饿着肚子，也要我的翅膀。你为我们日夜奔波，每天早晨，你都会将食物放在桌子上，确保我们有温暖的床、温暖的家。你才是真正的 MVP。”台下的母亲潸然泪下，因为她知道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后来，杜兰特做出了一个特大的决定，投递。2015至2016赛季是 NBA 最精彩的一个赛季之一。在这里，杜兰特和拉塞尔的对手是一支强队，在首轮淘汰小牛后，四轮又艰难淘汰掉马刺，最后他们遇到了当赛季创历史的73胜勇士队。就在他们以大比分领先勇士队，让杜兰特看到了胜利的希望时，在库里与汤普森的强势发挥下，勇士队绝地反击史诗般的逆转局面，而杜兰特成为了众人嘲讽的出口，说他是联盟的第二人，万年老二。最终，杜兰特沉思良久，做出一个决定，一个足以摧毁他积累8年名誉的决定，加入刚刚打败他的金州勇士队。消息一出，网上瞬间爆炸，有人说他是投递纸杯蛋糕。杜兰特从联盟备受尊崇的超级巨星鹅成宠儿变成万人唾骂的对象。天性敏感的杜兰特甚至自己开了一个小号和那些黑粉互怼，但开小号这个事最终还是被人爆料出来，成为黑粉的另一个笑柄。我们不知道杜兰特是怎么度过那段日子的，但是一定不好过。随后杜兰特的表现让所有黑粉都闭上了嘴，两次超远三分绝杀，两座总冠军，两座 FMVP 奖杯，这都是最好的武器。尽管他做的决定曾带来无数争议，但是杜兰特始终是那个感性耿直的，输球会抱着妈妈哭的大男孩。
魏鹅城默默捐款1000万，给无数和他有着一样童年的孩子带来希望。即使离开了雷霆队，他每年也会去参加前队友举办的慈善会，他一直在默默地回报这个曾经对他不友善的社会。所以无论场上场下，杜兰特都是 MVP。 欢迎小伙伴在评论区里留言讨论。